有关外役间脱逃跟通缉迟延的问题啊，法务部立即的检讨，而且做出了几个决定，来向各位报告。首先，关于外役间脱逃的问题，已经责成矫正署啊，立即查明原因，并要就责。所以在调查期间呢，明德外役间典狱长要调离现职，静候调查。那有关迟延通缉的部分呢，也责成台湾高等检察署啊，他要要求台南地检署提出报告，那检讨原因，并责任归属。今天下午，我也邀请了一些专家学者，要来就外役间条例的修正跟一些改进的措施啊，来提供宝贵的意见。那包括邀请的对象啊，有我们监所的外部四导小组成员，还有监所的关注小组成员，以及司改团体，那请他们来表达一些建议的意见。在修法完成之前呢，我们也马上会采取一些措施，包括监狱脱逃的这个问题呢，我们要求所有的监所一发生脱逃的事件要立即请警方来协寻，并且在2个小时内要报请检察机关发布通缉。那对于返家探视的部分呢，我们也要求监所要严加的考核。那么在返家的期间每天要向警察局来做报到。另外监所本身也要透过视讯设备了解回家探视的收容人他们的行踪跟动态，并留下记录，以备考核。这案发以后我们法务部也要求犯罪被害保护协会要执行一路相伴的专案，那每天都有派同仁来陪同家属，协助他们解决所有的问题，而后还会继续的持续来办理。关于死刑执行的问题，只要法律程序完备，那我想依法要执行，法务就会执行。我也曾经批准执行过2位死刑犯，所以我是一个执法人员，我一定会依法来处理。至于执行死刑规则，外界质疑说109年修正增订了要审查这个司法院的大法官会议解释，现在改为宪法审查。其实这是因应监狱行刑法它的修正规定，有关死刑执行的规则要法务部订立之，所以我们才沿用审核死刑案件执行的实施要点，原来的规定，这个实施要点是88年就颁定的，94年修正增加了要司法院大法官解释，那作为一个审核的事项，那我们是沿用这样的一个审核执行案件的实施要点而来订定在执行死刑规则里面，并不是109年执行死刑规则所创设的我想借这个机会也跟各位说明。